近日，本市发生了一起连环杀人案，凶手仍在逃脱，现公安部下达 A 级通缉令，望广大市民提供线索。警察，你还记得昏迷之前发生过的事吗？忘了。那你对自己是怎么被弄过去的？还有印象吗？没有啊。是一种逃避性的失忆症，为了克服极度的不安，什么都不记得了。绝对的完美双手，不流汗也不发抖，万千的他现在好酷啊，暗藏危险的轮廓，在你最放松的时候，绝不带着任何感情就下手，从来不回头，开始的感觉不会痛不会痛，放掉头痛痛，就像做梦幸福的错觉，很温暖很包容，也许还期待，这是致命的冲动，你不懂我不懂，究竟下手为什么存在，因为爱还是未知的未来，请放松摇摆，在你三百米处心跳等待，所有念头全都可以我想听你说喜欢我。现在呢？愿意说了吗？杀人不是目的，而是为了血。凶手对血液极度渴求，杀人之后，试图把受害者的血液和牛奶共同扣合下去，但他几乎没有喝，就随意的把它丢在了现场。为什么？刚接到一起失踪报案，还有一个受害者，他想要饲养血缘。我知道了。你很聪明。